这是一个能免费使用全球上百款顶尖 AI 的网站，每天认识一个宝藏网站第44期。今天要分享的是，不管是 Cloud Gemini 还是咱们国产之光 DeepSeek 工艺千问，这里全都有，不需要切换软件就能让他们排着队为你打工，甚至还能让2个 AI 同台竞技，把同一个问题抛给他们，看他们为了抢着表现，把答案写得一个比一个好，只为赢得你手中的一张支持票。最变态的是，这里还有一份 AI 实力排行榜，涵盖了文本、图片、视频等各种维度，谁是版本陷阱，谁是版本之子，一眼便知。